大家好，这个鱼竿因为我有扇盖啊，玻璃扇盖，然后再加上高度，剩下的高度，扇面的高度只剩下20公分了，所以说它的过滤形式啊就受限于这个高度，还有扇盖的话，只能选择缸内过滤。那么缸内过滤的话，通常就是水妖精了。水妖精的话就离不开气泵，气泵反气挤原理嘛，水妖精。那么今天我就给大家拍一个开箱视频。本来不想拍开箱视频的，因为始终是有广告的嫌疑，但是这一次的话确实不是广告啊，自己买的。极硬的灯相信大家都用过很多了，极硬的鱼竿灯啊。那么极硬鱼竿灯我自己用了怕不止10个了。现在看到极硬推出这个气泵，那么我这个人啊又喜欢尝试新鲜事物，那么我就买了一个极硬的气泵，正好这个鱼竿需要一个气泵，我就买了一个气泵。这个气泵极硬的啊，来看一下它的3瓦功率，2个气头，就是双出气啊，双口出气，3瓦的功率，这个功率不算高，就不知道它的气量大不大。这里写的是0.018兆帕，看上去还可以啊。好，这个包装，这个是包装，虽然说是塑料的包装啊，但是它4边是封住的，严实。这个包装的话，防山寨产品还是可以的。来，打开包装看一下吧。它标配了2个气石，气头啊，也是气头啊，标配了2个气头。对应2个逆止阀，止逆阀也叫啊，还有2根气管。这是气泵的主体，纯白色的，有点乳胶白的感觉啊，有点半透明的感觉。然后这是进气口，双气头的产品。这是调节气量的旋钮，调大调小。啊，就是这些配件还是蛮丰富的。看我右边，我准备了好几个气头，我本来是想着开箱视频的嘛，拿来测试一下，包括气管我也准备了，包括这个逆止阀啊，逆止阀我也准备了。没想到人家极硬的还是蛮贴心的啊，气管、逆止阀、气头全给我准备好了。好吧，下面就来插电看一下吧，然后我把我后面那些气头全部拿来测试一遍，看看这个气泵到底好不好，静不静音，这是主要的目的啊。气泵嘛，无非就是测试气量的大小，还有静音的程度。我插上电，先听一下声音啊。插电肯定是有声音的，来静静的听一下这个声音，大家觉得大不大？当然，如果你接上气管以后，声音肯定就很小了。现在因为它是开放式的，就会有声音。这个声音我感觉啊，还是挺静音的。下面来接一下，试一下，接上我这个气管吧。先接一个，但是另外一头我要想办法堵住。我先测试一下单孔的出气，那么我就先得把另外一边堵住。另外一边堵住，因为它会漏气嘛，先把它打个结，不让它漏气。现在大家再来听这个声音，是不是变小了？能听见啊？当然我旁边这个周转箱的水的声音也能听见一点，流水的声音，气泵的声音也有。我放在这个玻璃扇盖上，这个声音非常小啊，完全可以接受，没问题。
然后下面我来测试一下，先测试一下它自带的这个气石吧，来看一下，扔进去看一下，看这个出气量怎么样，然后均匀程度差不多啊，就是这样。它这个气石，这是它自己的气石，然后这几个顺着来测试，普通的小气石。通常这种气石用在水妖精上是很普遍的，这个气量足够了啊，这是单孔的。再来这个是这样的，这个空气稀化器大家都清楚吧？这个用来走二氧化碳的啊，二氧化碳稀化器。看看这个的效果，这个空气稀化器的效果是这样的。这个也是一个空气稀化器，这个效果是这样的。最后来测这个索密的纳米气盘啊，这个很旧了，大家看很陈旧了，我这个用的时间很长了，以前用的闲置了很久了。来看这个出气，这个都能出气，那气量肯定是没问题的，而且我这个闲置了很久啊。这个3瓦的气量就有这么足，大家把它放下去。这个气泵的话还要看它的这个水压啊。来这么看一下，最困难的这个气量都这么大，3瓦啊，然后再来听声音，能听见水的声音，几乎听不见气泵的声音。那么这个气泵肯定是没问题的，调节测试一下调节气量，看可以关大关小啊，还是很匀称的啊，这个。我想有一些一开一关，很明显的气就没有了，这个可以缓慢的，还是很有线性的啊，没问题。那么这个气泵就是这样的，再来把另外一端接上，现在2个出气口我都接上了，看这个猛不猛，就说猛不猛吧。这个纳米气盘那么大，啊，那个飘过去了。这个那么大，当然水深40，这是满水位啊，水深40。3瓦的气泵，3瓦的气泵，这是一个，这是第2个。2个同时那么大的出气量，然后再来看静音的效果。我现在是凑近了，大家听一下。这个声音很小吧，还没有这个气泡的声音和这边这个水流的声音大。那么这个气泵肯定就是3瓦的，肯定是噪音是很小的，非常好。这个气泵我买的很合适啊，极影的灯大家用的都很多了，大家都知道，极影的气泵我还是第一次买，说实话，然后这一次买很满意啊，非常满意，没问题。下一步我这个鱼竿的水妖精就靠它了，我准备自制2个水妖精放在这个鱼竿里面，自己做2个水妖精，那么这2个出气口正好够用。最后我这个开箱的视频结论就是这样的，极影的灯啊很普遍，不说特别好吧，但是确实是有口皆碑的，走的亲民路线啊，价格便宜，然后质量还过得去，然后效果也蛮好的，我自己都用着啊。上面这个鱼竿就是极影的灯，超薄的，挂在上面，
看到没有？好，极硬的气泵，我这一次是算是尝鲜吃螃蟹一样的买来用。那么现在经过我的测试，效果很满意啊，非常满意，静音效果好，气量足，这2点足够了。然后外观稍微大了那么一点点，不过不影响，我放在这个角落里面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视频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这个不是广告啊，大家可以自己掂量着去买，因为买东西嘛，毕竟个人有个人的喜好。像我喜欢尝试新鲜事物的话，这个气泵买来确实是非常满意。视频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吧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大家再见。